看这样耗子咋样。大老远我寻思他怎么不跑呢，他我这一瞅到跟前也不跑，冻死了，冻死了。寒风吹了冬来到，大地一片萧条，北方温度很低，雪花飘飘，夏天刚过冬天到，季节变化太早，身上衣服单薄，把秋裤去找，秋裤烂的风似刀，不如穿上棉袄，浑身散发热气，寒冷全跑，南方好似火炉烧，北方雪花飘飘，可看祖国土地多么光芒。全网第一资讯群社区，微信搜索 NPP422 NPP422，选择相关的公众号，关注后即可免费进群。